Hello，大家好。加拿大央行本周宣布加息50个基点，基准利率上升至 3.75%， 这已经是连续第6次加息。由于这次加息低于预期的75个基点，引发了人们的乐观情绪。其实50个基点也是很大幅度的变化，这会使很多人的借款达到触发利率。央行明确表示会继续量化紧缩，利率也需要进一步上升。但是同时指出，因为利率上升已经开始对经济增长造成压力，所以紧缩阶段已经接近尾声，不过距离结束仍有一段距离。这次加息之后，最优惠利率又上涨了50个基点，高达 5.95%。浮动利率抵押贷款和房屋净值信贷的成本再次大幅提高。从疫情爆发降息之后到今年3月初期间买房的人，浮动利率抵押贷款每月的还款额到现在涨幅已经超过了 55%， 房屋净值信贷还款额度涨幅超过了 2.5 倍。很多借款人的月供现在100%用于利息支付，而不再偿还本金，他们的债务越还越多。总体来看，浮动利率抵押贷款占未偿还贷款总额的1/3左右，但是近2年选择浮动利率抵押贷款的购房者比例显著上升，尤其是在央行承诺长期维持超低利率的忽悠下，近一半的购房者选择了浮动利率抵押贷款。现在达到触发利率的借款越来越多。其实加拿大央行对经济衰退的担心是正确的。最近加拿大政府债券出现了收益率倒挂，这就是妥妥的经济衰退的信号。大卫·罗森伯格也警告说，加拿大的房地产泡沫已经破灭，即将到来的经济衰退可能比湾街预期的更加严重。之所以说房地产泡沫已经破灭，这是因为各大房产市场的房价指数从2月份的峰值下跌了 9% 至 30%， 因为市场现在定价到年底的最高利率为 4.25%， 所以房价回调还远未结束。随着快速加息，加拿大家庭正在受到影响，家庭债务水平达到历史高位，导致偿债成本大幅上升。现在更新抵押贷款的借款人成本是过去30年紧缩周期中增幅最大的。5年前获得5年固定利率的抵押贷款房主，现在面临的抵押贷款利率比之前高出 1.5 至2个百分点。此外，通货膨胀限制了家庭可支配收入，股票和住宅市场的缩水会加剧加拿大的经济衰退。加拿大央行是否能放缓加息，关键还要看美联储是否会放慢步伐，至少目前还看不到任何迹象。市场现在预计美联储下周将加息75个基点。彭博社对40名经济学家的调查也显示，美联储下周将加息75个基点，并保持鹰派立场，从而为明年3月达到 5% 的基准利率奠定基础。所以对加拿大来说，未来前景仍不容乐观。借贷成本上升已经导致加拿大房产市场量价齐跌。根据加拿大房产经纪协会的数据，9月份房屋平均售价从2月份的816720加元的峰值下跌到640479加元。此外，9月份的新房价格指数也自2019年11月以来首次出现环比下降，虽然降幅只有 0.1%， 但是这是市场调整加剧的强烈信号。大多伦多地区9月份的新房销售量也暴跌，远低于10年平均水平。新公寓的销售量暴跌 89%， 9月份仅售出了289套公寓，比10年平均水平低 84%。单户住宅销售下降的幅度就更大了，仅售出45套，销售量比去年同期和10年平均水平都低 96%。9月份市场上的新房数量猛增至11900套。国家银行全国综合房价指数9月份环比下跌了 3.1%， 这是自1999年该指数开始统计以来最大的月度跌幅。根据国家银行的数据，现在房价下跌的速度比全球金融危机期间更快，价格自5月见顶以来已经下跌 7%， 而在全球金融危机期间，价格跌幅为 9.2%。以目前的下跌速度，再过1个多月就会超过全球金融危机期间的跌幅。本周皇家银行警告投资者，加拿大的房地产热潮结束了。在疫情期间，加拿大人积累了 3.9万亿加元的净财富，主要原因是房地产繁荣推动了房价上涨。在利率上升和金融市场走弱的压力下，住房市场收缩已经造成了9000亿加元的损失。但是痛苦还远未结束。皇家银行预计，在未来几个季度，加拿大人净财富损失将达到 1.6万亿加元，这将会使加拿大人感到财富减少，消费信心下降，净财富急剧下降，再加上物价上涨和利率上升，到2023年，加拿大的家庭支出将减少约150亿加元，这是导致加拿大明年初陷入经济衰退的因素之一。
房产市场低迷，金融市场疲软，在2022年第二季度已经使净财富缩水了 5.4%， 减少了9000亿加元，这是有记录以来的最大跌幅。随着央行大幅加息继续推低房价，房价还将进一步下跌。皇家银行预计到今年年底，总净资产会比疫情期间的峰值水平减少大约 1.1万亿加元。过去加拿大家庭可以把房产当作信用卡提取资金，随着房价下降，人们的消费信心也会下降，从而拖累消费支出，给经济带来负面影响。根据最新的人口普查数据，加拿大移民正在越来越多地绕过多伦多、蒙特利尔和温哥华，前往较小的城市。这是大城市生活成本上升导致的结果。加拿大统计局发布的最新数据显示，尽管加拿大这3大城市的移民比例最高，但是他们的移民比例一直在下降。自2006年以来，大西洋地区的移民比例增长了2倍。安大略的基奇纳剑桥滑铁卢和渥太华加蒂诺等城市中心的移民比例也显著增加。根据住房风险指标，经济学人将加拿大列为风险最大的住房市场。本周安省政府已经宣布将非居民投机税，也就是海外买家税提高到 25%， 并且于本周2生效。接下来加拿大央行在12月会再次加息，明年1月1日海外买家禁令会正式生效，而那个时候利率也会接近高点。负担能力严重恶化的加拿大房产市场可能会陷入冰点，让我们拭目以待。以上就是今天我要给大家分享的内容，谢谢观看，再见。